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8月2号礼拜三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因为地势较低，佮加上近年来气候变迁，雨势愈来愈大的挑战，互治水的工作更加困难。为着要解决饮水的问题，咱市积极向中央争取治水的经费，以10档中限期频率大水的标准，要来推动治水。但是近年来推动治水工程，包括三麦溪部分河段已经有拓宽加深，并且伫沿岸设立6座抽水站，加上林地地洪地的开发。另外，伫永康大排以及港尾高溪、本内寮、海尾寮等排水整地，拢有相当的成效。但是今年大雨超过中央制定的治水防护标准，以外水不重，造成内水无法度顺利排出，造成一摆淹水。但比较101年的数据指出，台南淹水面积大幅度减少，显示治水工程一定收到效果。以三爷溪就是仁德永康这一次淹水的灾区哈，那么它总共的整治，包括以水利署，因为它是中央管区排，是由水利署这边规划，水署规划这个河川的这个排水的整治，再加上抽水站等，总共需要86亿的经费。那目前已到位的哈，已经执行的有25亿，所以整个整治来讲是还没有完全的完成，但是我们也先用一些应急的方式呢，让沿线先达到10年的保护程度，也就是说这个24小时降雨不超过250，原则上三爷溪是比较不会有溢淹，所以从昨天的经验也可以看得出来，大概在1、2点的时候，凌晨1、2点的时候，它的水位一度有暴涨，它暴涨到7米多。但是呢，从过去的经验，如果是暴涨到6.7米以上、6.5米以上，大概就淹水了。可是它涨到7米多，其实昨天1、2点都还没有淹。那从过去的一些历史记录可以看得出来，其实虽然只先争取到25亿的经费执行，但是呢，事实上已经有看到它很显著的一个成效。另外，有媒体伫1号时阵以错误数据询问赖市长治水的成效，嘛，互伊伫今仔日的媒体联访做出回应。我在今天也特别请我们水利局局长还有我们台南市政府秘书长主持记者会，公布12年来中央在台南市的治水情况，到底总共通过了多少经费，到目前为止执行了多少经费，成效如何一并公布，让大家讨论避免用错误的数字在检讨批评的时候，其实对台南市也是难以承受之重我们今天记者会已经公布了我想大家应该知道确实的数字是多少。对2025年开始推动农业饮水计划，甲后续6月的综合治水计划，推动到今已经将近12档，这成果开始造福台南，减少民众饮水痛苦是有目共睹的事实。未来市府卖持续针对也未完成整地的水域，继续争取前瞻基础建设，才刚完成台南的治水。台新闻张伟忠、郭博义采访报道。大雨过后，接续落来就是爱整理家园的时阵，也因为前一阵高雄传出现第1件第3型天狗日的本土案例，互台南市卫生局提高警觉，积极甲生态合作，研究天狗日病袂猛的生态。同时，也要呼吁民众这2天一定要清除积水容器，全力防止天狗日病袂猛的滋生。因为风台甲西南气流的影响，大台南落雨的状况持续6天，也造成侪所在出现积水的状况。市府卫生局就积极呼吁民众，伫咧落雨过后，一定要依照巡倒清刷4个步骤，将厝内底、外口全部积水所在拢清复清气。卫生局也伫咧侪社区设置网仔的幼软桶，甲生态合作，要来进行天狗日疫情的监控。如果没有滋生源呢，就是我们的埃及斑纹跟白线斑纹，没有滋生源就没有登革热。那现在只要雨后
这几天又因为有大雨的关系呢，雨后就会有很多积水容器，所以在这边要呼吁我们所有的民众呢，一定要清除所有的积水容器，不要有滋生源。如果有滋生源，加上如果我们在社区里面有病人的话，有病毒被这个蚊子叮到的话，就有可能会传播登革热。那我们根据我们最近这1周的监测呢，我们在我们市区里面192个里部有幼卵桶，让我们的蚊子去产卵。那我们发现到说，我们监测到说，1周里面就有26000多颗的卵，证实说我们在我们的环境里面还是有很多的病媒蚊的一个成蚊在环境里面等着要产卵。所以这个部分呼吁我们所有的民众，只要下过雨就要清除瓶瓶罐罐，这个没有滋生源的话就没有登革热。卫生局也再次强调，定期清除积水容器，养成习惯，让病媒网无法度搁生后一代，才会当让天狗热袂搁再发生。台湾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拥有侪侪国际设计大奖的时尚设计艺术家吴亮仪老师，2017年的展览以锦绣作为主题，要呈现出融合东方元素，呈现出有创意甲时尚的妈祖、观音等等新民的信用之水。伊的服装作品，互咱透过镜头做回来欣赏。一寡侪侪无共款材质的布料、蕾丝，就是锦绣。这个服装特点的基本元素，佮加上专攻时尚设计吴亮仪老师的卡书，所以创造了一套又搁一套带有东方配件元素以及流行新调风味，安尼充满创意的新东方超时创衫。现场的两位model一行出来，迄澎湃气势，更是吸引了所有来参观民众的目光。纷纷拿起手机甲相机，要将这美丽服装来记录落来。吴亮仪老师表示，这是属于台湾的服装，结合了客家、原住民、歌戏等等的元素，并且将这寡元素来化成东方神话，将台湾人敬拜的神明用时尚的服装展现出来。东方神话就是我用了非常多我们的宗教信仰的那些神明的那种概念。把东方的神话，跟西方的一些剪裁呢，把它融入在一起。最精彩的，我觉得就是我们怎么用这些布料创造出这些东方的神话。东方神话有2个意思，一个就是我们拜拜的、崇拜的那些神明，然后第2个呢，就是其实我们台南的蕾丝工厂是非常知名的，在国际上是非常具有知名度的。那也非常多的国际名牌运用我们这些材料，才能创造出他们品牌的故事。那这一次礼拜天呢，我们特别邀请了很多的model， 还有就是这些厂商都能够来现场跟大家见面。吴亮仪老师也特别设计了一套属于台湾的服装，希望在未来会当让每一位台湾的查某囡仔，拢真唔望会当穿到这领新娘衫。很多的国际友人对于我们那个神明穿的衣服也觉得印象深刻。那既然我今天设计的这些全部叫东方神话，所谓的我把我们心目中崇拜的那些神呢，把它时尚化了，然后把它具象的展现在这个地方。那现在这个是什么呢？这个不是什么神，这个叫做我们的台湾讲的新娘形。在拜拜的时候看到那个神明的帽子都非常的庞大，那我就是把歌仔戏的一些元素、布袋戏的一些元素，加上神明的一些元素，把它结合起来，然后就设计出像现在这样子的一个帽子。那这个披肩呢，我觉得新娘子就是在虽然那一天她很希望暴露她的身材，那当然还是有一些新娘子她不方便，比较含蓄一点。那我觉得我们东方还是带一点点含蓄的感觉会比较好。锦绣以文创特展，目前伫咧生活美学馆第1展览室展示当中。这个礼拜日，也就是8月6号下午10点，将会举办时尚走秀，到时也有隐藏版本的服装的登场。欢迎民众来欣赏并体验这充满无限艺术的新东方时尚。台湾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
为着要替家境无好的学生筹备后学期的学费，南台南家扶中心伫咧8月2号、3号这2天，南台南5间邮局要来举办助学特别会。因为目前佫欠缺250万的助学金，所以因希望社会各界会当用行动来支持，帮助学生顺利就学。虽然外口落着大雨，但南台南家扶中心伫邮局举办的助学特别会，有邀请真侪民众参与。家扶中心表示，往年活动拢会当募集到高接机等等的家庭用品，但受到社会经济无景气影响，今年只募到生活用品，所以旧年600万的助学金，到呾阁有250万的缺口。希望借着特别会帮助家扶的囡仔募集到下学期的学费。下个学期就被搞啊，我们有很多家扶儿，我们照顾的家扶儿因为要注册，缺少经费，那承蒙各位热血及踊跃捐书今天还有义卖活动各有可能听我们主任讲说，各有250万的缺口要靠各位来帮忙。照顾儿童第一优先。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我们台湾邮局也参与这样的一个公益的活动，就是我们与有荣焉那我们希望我们也多把这些呢一举呢发扬光大。家扶中心除了感谢台南邮局12年来的配合甲支持，也感谢侪新兴企业团体的力挺。伫8月2號到8月3號2天，因將佇成功、永樂、台東以及安南到元甸5間郵局辦理助學特別會，歡迎民眾做回來響應。感新聞炸聲林根參報道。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讲到音乐节，一般人拢会想到垦丁的春仔，或者是贡寮海洋音乐季。但即马伫台南，就有一场上界行的将军湖夏日音乐节。这场由市府主办的音乐活动，会邀请侪知名的艺人到现场来表歌，也希望予参加的民众一个热情又个欢乐的暑假。市府举办的台南夏日音乐节将伫8月12號拜六登場。這擺不只是邀請這位知名歌手甲樂團來演唱，嘛是第一擺辦理樂團的比賽，而且結合美食甲旅行，期待予市民甚至是全國民眾一個無同款的音樂體驗。在過去呢，只要是暑假，大概只有2個地方常常被提起，一個就是貢寮的音樂季。一个是垦丁的春吶其他都没有角色，但现在不是了。我们现在台南也占有一席之地我们叫做夏日海 Party， 我们把夏天台南市所举办的山边的活动、海边的活动、市区的文化活动，通通都把它整合起来，叫做夏日海 Party。今天介绍的是将军口音乐节。前不久我们介绍的是七股海鲜节然后之前我们介绍的是什么？是那个白河的棉花季通通都是夏日海 Party。那我们这样的做的目的就只有一个，不是为了办活动而办活动，
我们是要推展台南市的观光产业，这个才是我们最终的目标。今年将军河夏日音乐节8月12號將伫將軍漁港登場，除了演唱會、毛樂團比賽，佮結合美食，相當適合親友組團來同樂。但市政府歡迎全國民眾踴躍參加，只會感受台南的熱情活力。但新聞張偉忠、郭博義採訪報道。搶佔中秋禮盒仔這個市場，各大餐飲飯店業者攏紛紛提早開始競爭。其中台南在地企業今年就推出大3元禮盒仔，當中特別將烏魚子包入畫餅內底，來呈現出鹹甜的口感。即馬透過鏡頭，大家做伙來品嘗。東東餐飲集團在中秋禮盒的發表會當中，特別安排地腳由栽培員做開場，用趣味的方式來介紹季出的新產品。其中一項大3元禮盒，就包含着3種口味的畫餅，而且佫特別以台南將軍的烏魚子作為內餡，加配着豆絲加蓮子，吃起來口感鹹甜，相當特別。今年推出了一個主打產品，叫做大3元禮盒，這個就是我們廣式的葉餅，裡面是用蓮蓉包烏魚子哦，而且你可以吃到一顆一顆的烏魚子哦。那還有另外一個呢，是用烏豆沙包莓果，還有包那個核桃啊。我想大家都知道，這2種加起來都是非常養生好的產品。然後第3種呢是大家都喜歡的，就是 XO 醬綠豆椪。那這個 XO 醬呢，它是用手工炒做的哦，還有再加上那個香菇滷肉包起來的，吃起來這樣那鹹酸甜啊，鹹酸甜。另外，搶佔中秋禮盒這個市場，業者佫推出港式辣味禮盒、古早味的麻辣，或者是焦糖布丁、藍莓滷肉條等等，就是要提供無共年齡層的消費者佫較濟種的送禮選擇。但是，本站山林根採訪報道。一名40歲的李小姐使用甲狀腺藥仔期間，不但皮膚癢，佫起疹。後來，家己佇咧中藥房買草藥仔來食，食2個月以後，開始有愛困、腹肚無爽快的症狀來出現。對此，藥師來提醒，將中藥材當作是食補，這是錯誤的觀念。民眾佇咧使用的時陣，一定要經過中醫師的看診，安尼才是正確安全的做法。隨着醫療的進步，選擇中西醫合併治療以及中西藥同時使用的機會愈來愈懸，但是也產生不少用藥的問題。對此，吉美醫學中心為民國92年開始，陸續啟用中西藥交互作用查詢系統甲警示系統，並且佇中藥的藥單頂面標註佇院內同時使用西藥的病人，這個措施攏是要維護民眾的用藥安全。問說中藥西藥一起吃的話是哪一個要先吃？那因為西藥在研究上有比較多的數據，所以我們都是建議西藥是維持西藥原本的吃法，那中藥與其間隔2個小時。那還有另外一類藥是不管間隔多久，它可能都還是會影響它的藥效的那一種的話，其實看診的時候都應該要跟中醫師說明，然後這樣中醫師才有辦法幫我們安排定期的檢測，這樣子。藥師指出，有一寡中藥材因為作用較溫和，民眾到合格的中藥房袂當買到，而且已經被當作是一般的食物來使用，親像薏仁、山藥等等。不過建議也是愛適量使用。要有偏性的意思是，比如說就是我們寒症要用熱症去治療，就是要用它相對立的那個去治療它。那因為藥它都屬於有偏某一邊的偏性，那所以我們一直吃的話，那可能涼的東西我們一直吃，身體就會越來越涼。那其實這樣就是對身體是也不會就是有什麼益處的。所以大家其實就是不要想說，是藥食兩用啊，就可以一直吃，但其實藥食兩用還是要的。為了民眾用藥安全，藥師建議除了選擇合格中醫的醫療院所，在咧購買藥材的時陣，也要注意藥名、重量、製作日期、有效的期限等等，將藥的功效發揮在正確的所在。但是，文章山林根採訪報道。縣市合併以後，台南市的商圈對9個增加至20個，帶動周邊的經濟，增加了觀光、就業等等效益。佮加上台南良好的投資環境、產業群聚效應，吸引了濟廠商進駐台南。
根据统计，县市合并以后，台南总共完成了1800多件投资案，投资的金额高达8900亿，也带来了8万外的就业机会，对台南的经济发展有相当大的帮助。漫步台南，穿越古今，台南孔庙对接的汉宫十方，隔离车水马龙。走进府中街，两侧坐满金桐树，有小吃摊、咖啡厅，各式创意商品，还有历史记忆。这一条街就是孔庙文化园区开创以来第一个做成这么优雅的街道，所以我们才去推动这个文创市集的这一个活动。升格直辖市后，台南市推动商圈辅导计划，至今成功发展出20个特色商圈，像是孔庙、振兴、安平商圈等，都是观光客来到台南必访景点。在商圈的辅导，希望能够店面的空间的改造跟所谓的包装设计而且尤其是对这个店家的这个服务品质，希望能够提升啊。像是百家好店甄选严格评选机制，鼓励店家提升服务品质，搭配多元行销、台南商展、台南购物节，或带领优质店家到外县市参展等，增加曝光度，提升买气。以这个购物节来讲，我们其实每年的参与的这个特约的店家都达到1600多家哈。那其实参与的这个人次超过50万哈。那像去年我们光所谓发票登录的部分就达到了18亿。我想这样的营业额，其实对我们台南的这些商业，其实应该是帮助蛮大的。1年1度我们每年都会举办一个万圣节的一个嘉年华，那也是我们成大商圈主办的，当然是由经发局那个辅导一起做的活动。那过去去年呢，有吸引到将近有5万名的民众来参与我们的这个盛会，那也堪称是全台市最大型的一个封街的一个庆典嘉年华。台南市政府积极招商，设立单一窗口办理投资媒合、合作参访等，尤其良好投资环境及产业群聚效应，吸引国外厂商注意，也创造出22.1亿的潜在商機。台南は道路、水、電力、配信などのインフラ設備が完備されております。そして将来の生産規模の拡張に備え、土地の拡張性が保障されています。さらにエンジニアを中心とした優秀な人材が確保できます。さらに液晶産業を中心とした多大なる企業がたくさん存在することもこれらの要因となります。でこれらの重要な条件を満たしており、また政府からの同意や協力もいただけることも台南への進出を決定した大きな理由です。旭烧子台南厂主要生产液晶显示用玻璃基板，以精密研磨技术提供国内电子大厂运用于平板、电脑、手机、相机等3C 电子产品。另外，台湾日新节禁，以生产精密不锈钢压延品，设厂前必须向主管机关申请环保许可文件。市政府发挥单一窗口服务与辅导，协助排除设厂障碍，提升审查效率。由于是一间全新的公司，在这申请的过程方面，有很多我们不是很清楚的一些步骤，或者是忽略掉的步骤，而经发局还有市政府都全力的相助，让既定的申请时程如期完成。对外招商，对内积极开发。商4开发案位处台南精华地段，临近原台南地方法院等古迹保存区，附近有商圈、百货、饭店，是发展商业绝佳地点。那目前整个这个商事的部分由这个烟波大饭店来得标那目前已经在积极的在兴建当中，未来它整个这个投资金额会达到26亿，那也会增加这个300人的这样的就业机会那一定会在108年到109年之间会来兴建完成来正式营业。
另外，南区盐城段商八开发案，市政府与国产署合作，该地临近安平港及台南机场，交通便利，未来规划成观光旅馆或购物商场等，投资金额上看30亿。那从县市合并到目前，其实我们总统计的结果，总共有1800多件的这样的投资案哈，整个投资的这个金额达到8900多亿哈，那无形中也创造了这个82000多个这样的一个就业机会，对于台南的经济的发展以及提供这个人民就业，其实也有很大的帮助。台南丰富人文特色、便捷交通网络及多样性产业聚落，提供商业发展优势。就如同台湾文学大师叶石涛说过，台南是一个适合人们做梦、干活、恋爱、结婚、悠然过活的地方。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天气多云，温度28度至33度，落雨几率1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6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你收看8月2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呀。